赛季怎么才考66分？都是我的错，没有把赛季加好。不不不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一直玩手机，没有认真学习。不不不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不该给赛季买手机。不不不，都怪我开发了游戏，耽误了赛季学习。不不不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怪我发明了 WiFi， 游戏才流行起来。不不不，都是我的错，我当初就不该发明电脑。不不不，都是我的错，海洋是紧急，导致工业革命，才有了电脑。不不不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怪我学会使用工具，才会出现蒸汽机。不不不，我的错，都怪我开天辟地，你才有为此放人。嘿嘿，不怕，都是我的错。你让这么多人背锅，都是你的错。